现在市场交易出来的美国七月降息的概率是很低啊，只有 6.7%。不过离七月美联储的利率决议会议呢，还有差不多三周的时间。我上周视频说过，这三周内呢，概率呢是有可能提升的。目前看来还真有投行这么认为啊。今天我就看到高盛出来给客户发的备忘录，说美联储呢应该是在七月而不是九月降息。原因呢有三点啊。第一，现在的经济数据呢已经让美联储有充分的理由降息了。美联储降息的前提不就是要通胀下来以及就业放慢吗？目前这个两个条件都满足了。六月通胀 CPI 和 PPI 的数据不错，这个我以前视频也解读过了啊。这样算下来呢，月底要出的六月 PCE 呢，基本上可以让三个月PCE 的年化数据呢回到美联储的目标区间了啊，就是 2% 啊。就业这边的结论呢也是很明确的啊，虽然裁员比较少啊，但是失业率呢正在逐渐上升。因为招聘力度不足，以吸收所有新进入的本地和外地的劳动力连鲍威尔的评估呢都说现在劳动力市场已经完全恢复平衡了，不像以前热了，所有这些条件都满足了第二如果九月份才降息，那么呢还会看到七八九三个月的通胀数据，但是月度的通胀数据波动是比较大的，总是存在暂时性重新加速的风险如果真发生了，比方说其中一个月通胀的数据起来了，这样呢会使得美联储真的在九月降息的时候呢是很难以解释的，在七月降息呢就完全可以避免这一风险嘛，这可是在帮美联储避免犯错鲍威尔上周在国会证词里面也说预计调整性的降息呢很快会开始已经给市场预防针了，而且大家看美联储的各种指标我比方说我以前解释过的这个泰勒法则等等都已经满足了降息条件了。那高盛认为站在美联储的角度，我没有必要去犯错，对吧？不如就在七月开始预防性降息没有理由不这么做，对吧？最后也是我比较认可的一个观点就是政治的原因美联储呢有一个即使从来没有承认，但是也不可否认的动机就是避免呢在总统选举竞选的最后两个月呢启动降息免得大家说他有政治目的干预选举，对吧？所以说九月降息呢会被人以诺伊口实并不意味着委员会不能在九月降息，但是站在美联储的角度，这意味着七月呢也许是一个更好的选择，站在政治的角度大家同意高盛的判断吗欢迎评论